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维修一台洗衣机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故障。先给它开水，开水呢，然后呢按开，然后选一下水位吧，选最低水位，按启动。现在就进水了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现在进水，那这边就出水了，藏不住水，一边进一边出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就先把它关掉，看到没有？现在还在出水。这时候你不管你放多少水进去，这里马上就给你流出来，这样的话就洗不了衣服的。出现这种情况的话，就是下面那个排水阀那个地方有东西，有脏，或者是有异物，或者是有硬币，都有可能的。这个现在我们就把这个洗衣机给它放倒，或者是打开后盖看一下到底是什么情况，怎么去维修它。出现这种情况，这个洗衣机的后盖我已经打开了，好像这个异物已经看到了，就是在这个地方，这里就是控制这个水的。这个里是关，如果是这里关的话，就是藏住水；如果是一打开，这个水就从这个地方，然后直接流到下面去。看到这个地方，看到没有？这里啊，这个白白的，有可能是一个硬币。等一下我们就把这里打开它。我们先把洗衣机放倒吧，要不然不好弄。把这个拧开就可以看到到底里面这个什么东西了。为了方便拆这个下来，我们把这个排水电机给它拆下来先，要不然这个不好拧。现在我们就拧动这个，把它拆下来，看一下里面到底是什么东西。这样就可以了。有点水流出来，现在一个手不好操作，像我们用2个手把它拿出来就可以了。看到里面到底什么东西，我们来看一下到底是什么东西。这个我拧下来了，这个东西还在这里，用手这样，它自己出是出不来的。现在我们看一下，好像是一个钥匙，来看一下，出来了，那就是这个东西了。这个东西，然后呢，它杠在这里，就是说这样。杠在这里，然后呢水呢，这一边这个就关不住了嘛，这个橡胶就关不住了，然后呢它一边进一边出。现在我们把这个钥匙给它拿掉，钥匙拿掉了之后呢，这里就正常了。就说他洗衣服的时候，这个单一个钥匙啊，他忘记了那个拿出来，然后就它自动就转到这个洗衣机里面去了。现在的话，我们再把它装回去，这个故障就会解决了。现在我们把它装回去，已经装好了。现在我们来测试一下，看能不能正常了。开机。要选一下水位吧，按启动。现在已经进水了，等一下我们看这个里还出不出水。刚才的时候是一边进一边出，里面就是有一把钥匙在里面，有时候是有硬币，有时候是钥匙或者是发夹之类的都有可能。那现在的话就可以藏住水了，这样才能正常洗衣服，就不漏水了。这样洗衣机就维修好了。如果你看了我这个视频之后，你就可以省几十块钱了。如果是叫维修师傅上门把它修好，把钥匙拿出来的话，最少要几十块的。看到没有？现在已经藏了很多水了，这里一点都不漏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网友的观看。喜欢观看我视频的朋友，给我点关注、点赞、转发，谢谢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